那你可以教一下大家超车的技巧是什么？观察住，然后直接从内线插进去。直接从内线插进去。那如果压进来，他快要 K 到你的话怎么办？继续跟他走，看谁先摔。赛车手就是要有这种感。噔噔噔，好久不见！大家好，我是潘祖祖祖，今天来到我们最熟悉的极限赛车场。来到这边呢，我的心就有点扑通扑通扑通，因为在这边呢，有笑有泪，有我们美好的回忆，也有我们血泪的记忆。慢慢来。啊啊！摔伤了，摔伤。啊啊！摔伤了。是不是？我今天很明显就是来遛狗了，你看不出来吗？宝贝，来，快来 ，Come on！我本人今天不骑车，今天呢，我们要来访问一位很厉害、很厉害的小选手，他才11岁哦。可是呢，他的名号在这个赛车圈呛出来，应该算是无人不知、无人不晓。为什么呢？因为呢，这个历史就要从上一代开始讲起。他的上一代也是非常知名国内的赛车选手。今天呢，我们这种荣幸呢，可以访问到两代同堂，好不好？待会就带大家来去看看，到底是谁那么厉害，11岁就代表台湾去比赛，是谁？去看看就知道。赛车呢，要走出国际其实是一件非常不容易的事情，尤其是小小的选手要站上国际舞台更加不容易。但是呢，在2021开始呢，这个 Dorna Sports 就是主办这个 MotoGP 跟 RSVK 的主办单位呢，他就举办了一个 FIM 的 Mini GP， 那就是让这些小小的选手可以呢有一个舞台，让他们不同国家的小朋友在同场竞技，互相呢去较量一下各个不同国家的训练到底是不一样。今年呢，就是唯一台湾只有一位小朋友代表台湾去参加比赛，所以呢，可以说是我们这台湾之光，就是我们的爸爸邱克隆选手，还有我们现在的最 super star 未来之星，就是我们的杨洋。Hello， 你好，热情点，开心点，好可爱哦。其实我看杨洋在骑车的画面的时候，我忘记他是一个小朋友，一访问他的时候发现，其实他真的还是小朋友，还是符合他这个年纪的。那我们先来聊聊嘛，就是我知道你是从6岁开始骑车，为什么当初会喜欢骑车？是因为看爸爸从小骑，然后你就想要跟着一起学嘛？对，所以一开始的时候，你也是想要上场比赛吗？那怎么会就是开始说去挑战比赛？是爸爸逼你吗？我自己想骑。你自己想骑？像你看哦，同学们大家都在学校下课之后可以出去玩，但是你的下课时间应该都在练车吧？没有，没有花很多时间练车。只有6日。假日。假日练车，然后平常还是一样。对。像我自己开始接触这一块之后，我看到很多爸爸，然后带小朋友都说，你要不要让小朋友去学赛车？可他们都会有很多可能问号或疑虑，到底我们要怎么去推广这给他们，告诉他们说，其实这个东西对小朋友来讲，可能也是很安全的，而且可以训练他在，比如说竞争啊，或者是让他可以在同年龄之间，他有什么样的优势去可以说服这些爸爸妈妈？应该要先从他们观看儿童组的比赛开始，那他们都会觉得哇，很恐怖啊，小朋友这样子会很危险，观念问题。对，就好像说一般人会不了解说赛车这个运动到底是怎么样的，他们的观念会觉得我们是正常的这样子穿着，然后就去骑很快的车子，很危险。对，所以他们如果有看到说我们是有装备，而且我们那个装备都是有符合一些认证的规定，他们就会接受这样的。对他们看，就例如说我刚开始骑，第一次穿装备摔倒的时候，不会痛嘛？对，就其实有穿装备，其实大概也就知道就是那样子。对，就差蛮多。因为像龙哥，你也是一直以来都在比赛嘛。对。你自己有了小孩子之后，你也是很鼓励弟弟他们去比赛嘛？他们自己也是有兴趣。你们家刚好都是三个男生嘛？对，三个都是男生。哇，那真的就是为赛车而生的一个家庭哎。是为国争光吗？对，为赛车而生，然后也是为台湾争光。透过这样子的运动，也是因为养羊，然后就是开始很多人去关注这个 Junior 的比赛。而且我自己去场上看到小朋友在骑车的时候，我觉得哇，完全不输大人我可以想象那个背后的训练是有多么的辛苦。其实小朋友的训练上会有跟大人不一样的训练方式。真的吗？对，因为毕竟小朋友心智上比较会害怕，会比较不敢尝试。那要怎么慢慢的循序渐进，让他们去习惯这样的一个速度？你一开始的时候会害怕吗？会。一开始怕，所以你一开始对于速度很快的时候，你自己是不是也会怕怕的？那要怎么去克服突破那个心防？不要怕，就是不要怕摔。对，爸爸教你说不要怕摔。身为赛车选手，越摔才会越快，对不对？教练好像也常跟我讲这种话。这个赛车运动其实就是属于极限运动。对，所以爸爸你也会一直去 push 他们要到那个极限嘛？对。洋洋，因为我这次看你去日本比赛，对不对？然后我看到那个纪录片里面你哭了，你为什么哭？你太慢，
你是台湾第一，你还骑太慢？想要聊聊，就是那真的去到日本比赛，跟台湾的训练上面，你觉得有什么样不一样吗？基本上训练方式是差不多，主要是因为他们日本的环境吗？环境，因为他们场地多，而且他们小朋友的比赛是30年前就已经很成熟了，对，所以他们小朋友的程度基本上会比我们台湾或者是东南亚还要更好一点。你这次比赛你觉得很难过吗？还是对你来讲是一个看到人家这样，然后我回来之后想要练更好？有日本回来知道什么地方是需要调整的吗？练车要再练得更好一点。你自己今年也换了这台大车嘛，对你来讲会不会觉得哇就是感觉差很多，因为马力又更猛？不会，所以你很适应这个车子，算是跟大人一起比赛了嘛？对。那你觉得有差吗？跟小朋友一起比，跟大人比的时候感觉上有什么不一样？大人比较快，大人比较恐怖吧？对，小朋友还好。那我想问，就是你身为一个11岁小朋友，在你很害怕的时候，你要怎么克服？因为你教教姐姐，因为姐姐真的太容易害怕，跟自己讲什么话，然后给自己打气，都不会，都不会。比你勇敢。你好勇敢哦，因为我想要知道爸爸你在训练小朋友的过程要怎么调整小朋友那个心理素质。其实小朋友他们现在的比赛其实对他们来讲是算累积一个经验，自己去从中了解说我跟比较快的大人们悬殊在哪里，要去了解，然后会去问他说哎，你知不知道你跟前面差在哪，然后再慢慢去更多缺点。所以你是很引导型的爸爸，会要他自己讲出来。对对对，洋洋骑车大部分时间不是只是这样骑，还是要脑筋要一直不断的在思考要去怎么矫正他的问题。对，如果像他们这样子，比如说比赛，然后可能成绩下来不好，很挫折的时候，那个当下要怎么帮助他？必须告诉他哪里需要修正。那他有办法立刻就 get 到吗？基本上一趟没办法，一定要到2趟3趟。这样我就放心。我想说，应该不是只有我常 get 不到。你看，爸爸都讲了，他车龄比我久啊，他6岁开始骑车，哎，他我前辈，对不对？前辈，你愿意收我这个学妹吗？好。其实我觉得他来当我教练够了。那他们过程中有反抗过吗？就是说我不想练了就放弃？都是我跟他们说你们不要练。就例如说功课不行啊，不然你们这礼拜不要比赛。很酷哎，别人小朋友是打电动，然后你们是赛车。对对对。那同学有没有来看过你赛车？你有没有找你喜欢女生来看你赛车？没有。而且洋洋今年在 TSRC 我刚拿到了第4名。哦，太厉害了吧。你在同场大概有几台车在跑？20台。然后全部都大人吗？洋洋今年才接触到R15，然后立刻就拿到第4名。对，去日本比的那时候很多是第一次。对，场地都是第一次去。洋洋你很棒哎，你第一次的车，然后第一次的场地，很棒。以前也没有人去过，也没有人可以给什么经验谈，这真的是一个传承哎。你知道你爸爸很厉害吗？知道。你有 Google 过他吗？有。爸爸是你的偶像吗？是。你今年有什么目标吗？想要拿下冠军？前三没有了。你可以啦，你现在已经第4了，下一站你有信心吗？那你觉得上一站你拿第4名有什么地方还需要做修正？那你可以教一下大家超车的技巧是什么？关刹车，然后直接从内线插进去。直接从内线插进去。那如果压进来，他快要 K 到你的话怎么办？第一个要停。看谁先摔。哇，赛车手就是要有重感。好，那我们就看洋洋骑车。谢谢龙哥，谢谢洋洋。看一下镜头，好可爱哟。看到我们的下巴简直就是快要掉下来了。洋洋，你场上跟场下两个人哎，你有看过乌龙派出所吗？太老了，算了，就是他就是本田，他一骑上去之后完全变一个人，过弯啊压了那个粉镜，没有再跟爸爸客气的。爸爸你有没有很期待有一天你们两个如果在同一场比赛？可能要在3年吧。这也是很快的事情啊。对对对。你会不会有点担心可能会被你儿子不然 PK 掉？跟他搓鱼卵是好的。洋洋加油，没办法，干掉就对了。我在刚刚旁边看，我觉得你们在骑的时候他每一次都很精准哎，那个基本功真的是很好，可以看得出来背后的努力跟背后真的是很用心在栽培。你真的太厉害了，哎，以后如果出名的话，不要忘记你的学妹，我叫什么名字？陈映婷。真的，I love you。那也谢谢龙哥，对，有这么棒的选手，然后让我们看到一个传承的精神。那也谢谢你们把台湾这个赛车的文化更多的推广出去，让更多人认识。加油！加油！加油！拜。